以赛亚书第三十五章一节，旷野甲大树的地的确欢喜，沙漠也要快乐，阁亲像玫瑰开花，要开花无声来欢喜，阁欢喜唱歌。黎巴嫩的荣耀以及加密甲沙仑的水要归伊，人要看起耶和华的荣耀，咱的神的美妙。三节，恁着予软弱的手勇壮，无力的脚头有自在。对小胆的人讲，恁着刚强，毋免惊。看，恁的神要来报仇，要来行极大的报应，伊要来拯救恁。五节，彼时青面人的目睭要开，臭耳人的耳孔要来。彼时摆脚的要跳跳，亲像鹿；一狗的子要唱歌。伫旷野要有水唱出，伫沙漠要有溪流唱出。发出光的沙要变作水滴，打碎的地要变作水泉。伫野狗倒底睏的所在，要有青草、芦苇、甲薄草。八节，伫遐要有一条大路，称作圣的路。有位的人未得通经过，要全全为赎回百姓行的。行路的人虽然愚顽，也未行错。伫遐的确无西，免受也未上这条路。伫遐拢无拄着，只有赎回百姓伫遐行。过耶和华救赎的百姓要倒转来，要唱歌来到锡安，永远欢喜要归到因的头壳，因要得到欢喜快乐，忧愁吐开，拢要走去。